51岁的港星杜汶泽定居台湾已有3年的时间，去年也正式取得了中华民国身份证。近日他在社群分享在台湾感受到人情味。杜汶泽表示，每当回家时都会到巷口的便利店取包裹，而店员每次看到他把车子停在对面，就知道他是来取货的。因此在他进店前，店员会提前将包裹准备好。此外，过去杜汶泽还没戒烟时，店员也是一见到他就已经把他习惯抽的香烟准备好，让他有感而发的表示，在一个地方久了就不会想再换另一个地方。植物这些都是没在台湾待过，真的不会明白的事。这也是台湾的可爱。对此，网友们也纷纷表示，超商店员真的很细心，台湾可能是世界上最有人情味的地方了。